拿过来。嘿，今天1月6号，今年 First Fishing Day 又来到了 KNR， 这是我第3次来这里还挺喜欢这里的。清幽，在马来西亚环马 B， 今天可能 try Pond B， 不然的话就又回去 Pond D。可以看今天会有什么鱼，看样子要下雨了。好的，来 try 一下今天的浪。今天第一次来钓 Pond B， Oh my god， 看得到鱼耶！开始蒙蒙细雨了。没兴趣。开始先用 T 尾试试看。下大雨，还开始 ，Oh my god！ 又下大雨 ，OK。哇，停了，幸亏只是这个云走停啊！走停，一下子停，一下子来。哎呦，看到今天要打龟，现在换活虾了。溜没有摇，没有反应。half an hour 了左右。Chain live from。人家那个昂哥用鱼肉来钓，应该换活虾。Number one， 你看是什么鱼？就要打龟了。这个咬是不明显的。拿过来。看着拉力还可以哦。quite strong 哎。哦，大湾澳。终于和你见一面。OK。Yeah, take picture. Number one， 第一条台湾澳，挺大只的。Number one 台湾澳。OK。Number two。又来了 ，fish fry。
MJ，哎呀，你算干嘛呢？啊，这只鱼有陷阱算个tag啊！哇塞，MJ，Yeah man，Number 2，这个有一个红色 tag， 看到没有 ？Yeah man， 没有很大只的 ，Big 100问，好。好，2只了，3个厕所，现在差不多1个小时过去了。好了，哇，后面这1个小时是完全没有咬了，有咬，我被蚊子咬，这是真的，只有我被蚊子咬，鱼是没有咬。多半个小时要撤退了，现在要回家了，试试看。收工了，今天总共3个咬，最后1只咬到虾，没有咬到钩，上2只，就这样，换 B 今天。拜拜。谢谢观看，下回